等会儿在食堂吃破产的姐们儿，店同事推荐来吃这个朝鲜、韩国那边风格的料理，这里头装修还行，干净又卫生，这价格也不便宜，儿童的都16块钱呢。那我点个辣白菜五花肉拌饭吧，26块钱一份。它这个免费的自助区有辣白菜、腌萝卜块、各种酱，这个应该是海带汤吧，还有这个大麦茶。我尝一碗这个免费的海带汤喝吧，这个在中国是免费的，虽然听说在某些国家好像是过生日的时候才舍得喝。盛大的不可一世的头铁盛宴，这是同事点的五花肉石锅拌饭，五花肉挺多，还有胡萝卜丝、菜叶子、洋葱。这不是我的，这个才是我的，我点的辣白菜五花肉拌饭。这辣白菜里面藏着五花肉，都有点不好找，还有胡萝卜丝、洋葱、菜叶子。我怎么感觉这一份26块钱比食堂还贵呢？食堂26块钱能有不少肉呢。这是我刚打的海带汤和大麦茶，还得自己挤点这个拌饭酱呗，酱也不给我挤好了，还得我亲自动手挤，绕着这个溏心蛋挤一圈，然后还得自己拌一拌。哎，给粉丝尝一口，香不香？